与陆地失联的海上油井被一场大雾洗礼之后，上空就掉落漫天的灰烬，其中一名工人只因吸食过量，很快就领了盒饭。显微镜下，罗斯用一滴血液看清了灰烬中隐藏的孢子成分，也就是病菌。它一旦受到血液的刺激，便会加速蔓延。但同样被感染的巴兹却能安然无恙，全身粉末性骨折竟会在一夜之间痊愈。可有时会不受控制地看到一些惊悚画面。同样是感染者，为什么结局会截然不同？怀揣疑问，巴兹悄悄潜入平台的实验室，结果恰好被福尔莫撞见。他向福尔莫诉说，之前杀死队友并不是他的本意，上劲儿的时候他也控制不了自己，但等看到对方手上的伤口，笃定他也被感染了。可罗斯突然的出现，巴兹立刻将自己的血液样本揣进兜里，果断逃离了实验室。可能是因为伤口的原因，福尔莫并没有追出去，因此福尔莫也成了人们的怀疑对象。逃离后的巴兹把血液样本扔进了海中，向海底的神秘东西表示忠心。没有了血液样本，就不能对其他人进行检测。于是负责人马格让其他人去带回巴兹。与此同时，巴兹躲进了石油的储备仓库，用手在石油上空轻轻摆动了几下，石油的表面就产生许多病菌。转眼间，病菌就变成绿色的植物。随后，输油管道就出现一个巨大的裂缝，和巴兹预知的画面完全吻合。平台上也随之发生了剧烈的震动。搜寻队里的其中一人与其他人走散，歪打正着让他发现了巴兹。女人极力的劝说他不要一错再错，但对方却说自己是在保护更多的人，这里是通往水下的必经之处，只有守在这里才能阻止他。虽然女人不知道巴兹口中的他是谁，但还是执着的想带巴兹回去。也就在这时，又出现了一名新的感染者，他比巴兹更顽固，不仅要阻止女人，甚至还想一不做二不休弄死他。幸亏赫顿及时赶到，利用强光灯暂时让对方失明，然后趁机救女人脱困。可一波未平，一波又起。由于刚才的震动，油井已经停电，要想恢复，就要有人挺身而出去手动点火。危急时刻，福尔莫主动要求去冒险。画面一转，起重机将福尔莫送到与灶台的同等高度，大家都在一旁提心吊胆的默默守护。可此时福尔莫却解开了安全绳，开始慢慢向灶台靠近。所有人都不理解他的用意，就连马格也瞪大了眼睛。原来是距离太远，信号枪的精准不够，所以福尔莫才会不顾危险的靠近。点火完毕后，马格第一时间冲到对方身前，幸好气浪没有把福尔莫吹出起重机，否则他必成晚餐的披萨。通过福尔莫的英勇献身，彻底博取了大家的信任，同时也放弃了对他的监视。可令人万万没想到的是，福尔莫不仅没有死，反倒快速的康复如初，看来他也被寄生了，只不过隐藏的比较深。